大家好，我是客家佛教中心的小金讲法师，是尊贵的赞助古仁博士的弟子。那上一期跟大家分享的是，就是上师马明菩萨的上师50颂。那上一期我们讲到的是第7颂。第7颂呢，这是第6颂。那第6颂其实我们这是一个新的一个主要讲到上师跟弟子嘛。那第6颂讲的是上师。就是我们在建立师徒关系之前，一定要好好的去彼此检查，因为师徒关系一旦建立过后呢，我们就不能够再检查了。而且关键在于，由于这个金刚乘有他特别强调要依止上师。那其实一切学佛，其实正式来说，我们都要完全去依靠一个好的上师。那上师是一切成就的根本。而如果说那既然是这样子的话呢，在认定一个上师之前，也需要做很多检查工作。那有些就是这样子的检查工作呢，其实是可以从3年到12年不等。那第6颂就特别说明我们一定要好好检查。那一旦已经确定了，就不能再检查了，而且你要完全去跟从上师讲的话去实修啊，去生活，去怎么讲呢？那我们就要完全上师来作为一个指引，来继续我们的修行。所以在建立这样子的师徒关系之前是非常重要的。既然这样子的话呢，这个马明菩萨呢，他就也特别强调了，就是说他可能知道我们不能够可能一般人不懂得怎么找上师，所以他特别还就列出了一些例子呢，让大家知道应该怎么去找一个怎么样的上师。那第7颂呢，就是刚才跟大家说的，第7颂主要就是排除法。那我们用我们的口语来说，它其实是一个排除法。那排除什么？排除一些不适合的上师。那不适合的上师呢，我在这里就是跟大家重新说一遍。那不适合上师呢，其实就是一个缺乏慈悲心，容易愤怒，很恶毒、很傲慢，很有占有欲，对物质又有强烈的一个欲望。缺乏纪律或者是爱自夸、有知识的上师。那这些其实我相信大家都算是相当熟悉的，我们这里就也不需要特别再去多讲的，就是刚才只是一个回顾。那第7颂讲的是要排除的。那来到第8颂呢，就要去看，我们去找那个上师身上应该具备的一些良好的一个品质或者是特质。那第8颂给大家看一个第8颂。那给念一下英文的一个念。A guru should be stable in his action, cultivated in his speech, wise, patient, and honest. He should neither conceal his shortcomings nor pretend to possess quality he lacks. He should be an expert in the meaning of the Tantra and in its ritual procedure or medicine and turning back obstacles. He should also have loving compassion and a complete knowledge of the scriptures. 那这一个呢，就像你在荧幕上看到的第8颂，它的中文翻译是这样子的：稳定具戒，忍卑智，心直尊重无残取，明了疑犯逆根经，博贤经理诸论矣。那这是什么意思呢？那我们可能就现代人很多可能对中文的一些掌握可能不是那么好。那我因为这个解释主要是根据英文的一个读本，那所以我会根据刚才念的那个呢，跟大家做一些白话的一个解释。那刚才这个英文这一段呢，主要是说一名上师他应该是要在他的行动上是现出一种稳重的行动的，他行为上应该是稳重的。那他的言谈呢，应该是有素养的。而且这些上师呢，必须有智慧，要有耐心，有忍耐，就是能够忍耐，有耐心，而且要诚实。他既不应该去隐瞒自己本身的缺点，
也不应该假装自己拥有自己所缺乏的一些品质。而且呢，他对于密续教义呢和各种仪轨呢，必须是能够全然掌握的。那所谓的仪式仪轨，包括就是能够就是一些医药上的或者是一些回则委员障碍的一些仪轨。那此外呢，他也应该具有慈悲心和对经典有一个全面的了解。那刚才那段讲就是这个，那接下去我们会比较仔细的去跟大家解释。This verse explains the kind of guru we should cultivate. It mentions some of the qualifications we should look for in a guru. The characteristics of the kind of guru we should be cultivated by who should be cultivated by intelligent disciple. 他说这一颂解释，其实我解释的是我们应该要去找寻的上师，我们应该跟他建立关系的上师的种类。那之前第7颂讲的是排除嘛，那第8颂呢讲就是我们应该去找寻的。他提到了我们应该在大师身上找寻的一些特点。一个聪明的弟子呢，他应该跟怎么样的一个上师建立关系？这些上师身上又有什么样的特征 ？Stable means that he should have very subdued actions of body. He should abstain from non-virtuous actions of body. Keep his bodily actions proper and moral, immutable. Cultivated refers to his speech. He should abstain from non-virtuous actions of speech. Keep proper morality of speech, not hurt others by means of speech, sharp words, etc. 说我们刚才讲的就是稳重具戒忍悲智嘛，那稳重呢，这是指的是他身体的一些行为动作。这个稳重，因为他的身体的行为动作呢，应该是要很沉稳和能够克制的。他应该去避免让自己的身体做出一些不良的一些行动或者行为，而且常常要保持身体的行为是正确的，或者是富有道德的，而且要相当稳定不变的。他不是说今天稳定，明天就变得浮夸，他要持续都是能够很稳重和克制的。那此外，他的言谈方面呢，应该是有素养的。那所谓的有素养，就应该避免说出一些不善的话，要在言语上要保持言语的道德，而且不要透过言语或者是用一些尖锐的一个言辞的去伤害其他人。那简单来讲，就是这个上师在我们守身语意戒，他的身戒和语戒其实要守得好。那当然，我们不会希望看到一个上师是一个轻浮的一个上师，我也不想看到一个上师就是在怎么说呢？可能就会行为不检啊，或者是怎么说？就可能会做在身体上做出一些违反道德的一些行为。那所以这个上师我们要找的特点呢，它是必须是稳重的，而且是常常是时时刻刻对自己的一个行为是有觉知的。那在言谈上呢，当然一个好的上师，他肯定不是一个会刻意说话去伤害他人，也不会去挑拨离间，就是他在言语上的道德，他是守得蛮严谨的，也不会去说三道四，当然也不会也不会讲一些粗俗的话的或一些出口等等。那一个好的上司，他应该就是在行动上要稳重，在言谈上要有素养，而且简单来讲是这个样子。Mentally, he should abstain from the 3 non-virtuous actions of mind, as well as from pretentiousness. His mental attitude should be very pure. He should possess intelligence and discretion. If he doesn't, he can't lead us on the path to liberation. 那刚才讲的是身语，那还有意，在意，也就是我们一般俗话讲的，就是在精神上。那在精神上呢，他应该要避免我们讲的意上的3种不善。那
意义的3种不善就是贪嗔痴，主要是讲这3个贪嗔或者邪见。就是不是贪心的，也不是很容易愤怒的，而且也不是一个充满邪见的一个人。而且他要避免呢，就是装腔作势，心态必须很纯净。而且因为好的上司呢，他必须是聪明、有智慧，而且能够具有分辨能力的、有决策力的。那如果不是这样子的话，这样子的上司呢就没有办法带领我们走上解脱的道路。He should possess the 3 types of forbearance or patience. Forbearance of harm received from others, the ability to endure hardship, and the ability to hear profound teachings without being terrified. 另外一点呢，就是我们要在我们要找的上司呢身上应该有的另一个特征呢，就是他拥有很好的一种忍耐性。那这里列举了三种忍耐。那哪3种忍耐呢？第一个，他能够忍受别人对他的伤害，就是别人无论怎么伤害他其实是能够忍受过去而不加以还击的。另一个呢是忍受各种困难和一些困境的能力。那遇到发生事情的时候，他其实是能够就是咬紧牙根，他都能够就去度过，而不是轻易放弃的。那另外一个呢，就是他能够在听闻到圣神的教诲时，不会感到吃惊或者害怕。这样子的，就是上司呢，应该具备三种忍耐。He should be true and unbiased or impartial, not biased towards near relatives or repulsed by enemies. He should be even-minded towards all sentient beings. 另外一个特点呢，因为上司他应该是很怎么说？他应该是一个很真实的，是一个很脚踏实地、很真实的一个人。而且他不会出现偏心的现象，他其实应该是不偏不倚的，他应该是非常公正的。那所谓的公正什么东西呢？我们常说人偏心指的是那个人只对自己身边的人好，只对自己在乎的人好，而对陌生人或者是对自己的敌人就非常恶劣，那种就不能叫公正，就不能叫不偏心。所以不偏心的意思就是不对近亲偏私，或者是去厌恶敌人，他应该要平等去对待所有的众生。那这样子的上司才是我们要找的。其实这东西还蛮容易理解，就是说，如果即使是家里，我们从小到大，如果是父母让我们觉得父母是偏心的，那我们很自然会对他失去一种尊敬。那你没有办法相信他给你的，就是他责骂你或者是称赞你，尤其在责骂的时候，你怎么去相信他所给他的责骂是不是带着私心的？那比如说一个父母如果说是偏爱大儿子，对自己的小女儿是特别不喜欢的，那当这个父母去骂这个小女儿的时候，那这小女儿怎么去判断，或者是怎么去知道他这个父母的对他的责骂是不是因为特别讨厌他，就是而且怀有一种攻击的意味？所以如果说我们没有办法去确认自己的上司是不是偏心，或者是就是我们无法确认自己的上司是公平的，那我们就很难全然的去对他信服，我们很难全然的去相信他，或者愿意跟随他的一个指引。所以一个上司呢，他不偏不倚和公正是非常重要的。He shouldn't be pretentious or conceal his shortcoming. Pretentious means pretending to have supernatural knowledge that he doesn't have, and concealing his shortcomings means always trying to hide his faults from others, especially with the intentions of getting offerings. He should have the power to drive out interferences by means of mantras and tantric practice. 这里的另一个呢，就是说一个上司，一个我们要找的上司，好的上司，他不应该是一个很爱装模作样、装腔作势的一个人。
他不应该去也不应该是一个会去隐瞒自己的缺点的人。那这里的装腔就是指的主要针对什么呢？就是他常常假装就拥有他自己所没有的一些超自然的一些知识，而且隐瞒缺点呢，讲的是他总是很努力的试图向别人自己隐瞒自己的过错。我们常常讲的就是这里讲的那种装腔作势，我们可能大家比较容易联想，就是我们常常有时在报章上，我们会看到一些神棍，就欺骗善男信女。那他通过什么方法来欺骗呢？他就是基本上呢，就是透过去夸耀，或者是去夸张的去表示自己有一些特殊的一些能力或者超能力之类的，或者是有一些就是自己跟神啊跟佛啊很接近了。他们就是很多就是有所谓的一些神棍呢，他就常常会用这样子的方式来欺骗人，来获取自己本身的利益。所以一个好的上司呢，其实是不应该有这样子的一个问题的。而且这好的上司本身，如果说不小心他有什么过失的话呢，其实他是不应该去隐瞒的，他应该是坦坦荡荡，是直接承认他自己本身的过失。这里而且他特别说到，一个上司呢，如果装腔作势或者是隐瞒自己的缺点，他的目的是为了得到供养的话呢，那是更加不可以的。此外呢，这个上司他还要有能够透过经咒和他的秘学修持去驱逐干扰的能力，他必须有这样子的能力。好，这个是另一个我们要在上司身上找的一个就是特点。He should be able to practice medicine, which actually means to help and benefit others by means of his teachings, to really pacify them. 他应该能够去就是行医或者是实践医学。那其实这里讲的医疗治疗，这里讲的是治疗。那治疗指的是什么？其实不单纯就是在肉体上的治疗，当然就是很多西藏的高僧，他们其实本身也很擅长医术，他们能够去治疗人，那是一回事。那这里讲的治疗呢，主要讲的是他能够透过他的教诲来帮助他人，让他人受益，这样子呢才能真正去安抚到就是对方。那一般上，因为我们都知道，其实肉体上的帮助当然能够让我们就是如果说我们身体有疾病的话，那如果有一个人能够减轻这肉体的问题，那当然是很好的。但是有很多时候，其实人更需要的其实是一种精神上的。如果我们能够了解因果，我们能够了解业力的运作，其实很多时候我们就能够坦然去接受我们无论是我们的身或者心理上所面对的各种问题。所以一个好的上司呢，他其实是能够去治疗人，他能够怎么治疗人？他能够透过就是他能深入浅出去教导佛法，让我们明白这些就是以佛法的角度来了解万物的运作的一种规律，让我们了解因果。那这样子的话呢，其实他等于透过教诲来帮助我们，这样子才能够真正去安抚到一个就是可能一个有需要帮助的人。所以一个上司呢，其实是能够具有强大的一个治疗作用的。You should possess great compassion, the wish that all sentient beings' suffering be alleviated. You should have profound knowledge of scriptures, especially the Tripitaka. 一个好的上司呢，还有另一个特点，他必须有大慈悲心。那大慈悲心，刚刚我们说过了，这所谓大慈悲心，就是希望能够救度众生，免于痛苦。那他此外，除了大慈悲心之外，他必须拥有很多的知识。他对于经典啊，尤其是对大藏经啊，应该是有深刻的认识和了解的。那这就是刚才说的这些呢，就是一位上司
他所应该拥有的一个特质。第7颂说的是他不应该不应该有的一些特点。第8颂呢就说的是他应该有的特点。那简单来讲就是长话短说，就是说他必须在行为上是有克制和稳重的，而在他的言谈上呢是必须有素雅的。那此外呢，他应该必须怎么说啊？必须是有智慧、有耐心和诚实的。他那所谓刚才讲耐心呢，他就是能够忍受伤害，别人对他造成的伤害，他能够面对困境不退缩，就是能够忍受困难，而且他能够在听到任何甚深的教诲的时候也是非常镇定的。而且此外，他应该是一个公正不阿的一个人，就是不对近亲偏私，也不对敌人刻意讨厌，是能够平等对待每个众生。那另外，他不应该对自己本身所没有的知识，就是夸大自己所没有的知识。他不应该是装腔作势去骗人，他也不应该去隐瞒自己本身的问题。那他应该有能力呢，使用心咒和的密续修持去把一些负能量或者负面的一些干扰驱除掉，而且他他是能够有治疗他人的，就是他能够透过佛法，透过他的教诲来真正的去安抚到其他人。那此外，他的最重要的，他必须是有大悲心的。那所谓大悲心呢，就是能够减轻所有众生的痛苦，然后对经典和尤其是大藏经有非常的深入的一个掌握。那以上这些呢，就是一些我们怎么说呢？我们要找寻这上师身上应该有的一个特质。好。到这里呢，我们就第8颂跟大家分享了。接下去这一个这一次的分享就到这里，就是那接下去我们开始分享第9颂，那会在下一节开始。好，那现在结束之前，让我们做一个回向。如宝珍贵菩提心，为生出者愿生出，以生出之菩提愿，岂不退转倍增长？如宝珍贵之空性，为生出者愿生出，以生出之空性宝，岂不退转倍增长？愿只修一切功德，利益所有众生诸法后，显明至尊上人称师所示佛法信要诸圣教。我愿世世菩提真上师，我愿随时常有圣正法，并于地道功德圆满后，随属正如金刚持佛位。愿我趁此善根力，速即成就上师佛，一切众生尽闻于悉令安置四佛地。愿弘扬中喀巴，法王正法理则记，直系障碍之征兆，一切顺缘悉圆满。我及他人之三世，依止相属二之也，祈愿上回人称佛，教法有如甚增长。愿昼吉祥，夜吉祥，昼夜62吉祥，一切事中皆吉祥。我愿三宝常摄受。至尊上师身受永稳故，愿善法业普及遍十方。上位教法聚光照三月，众生未尽其境恒常住。好，谢谢大家。